电台类节目，我是一名情感导师楚安。直播间有任何关于家庭、婚姻、婆媳矛盾的，都可以上麦进行咨询。我将本着正心、正念、正良态度，尽我可能为大家提供帮助，解决问题。咱们这个情感理性通道已经正式打通了。想要连线的，下方2个圈直接去申请连麦就可以了。听他的故事，感悟自己的人生。我没有华丽的言语，但我有一颗真诚的心。我希望能用犀利的言辞唤醒你对未来的希望。如果说你正站在人生的十字路口徘徊，如果你在感情当中非常的困惑，不知道去向何方，那我建议您呢，在我的直播间先稍作停留，我们一起来聆听他人的故事，感悟自己的人生，好吗？我希望自己可以成为一束光，一束短暂却可以照亮他人的光。好，欢迎黑玫瑰，欢迎阿生哥，欢迎橘子，欢迎家人们走进直播间。下午好呀，橘子，下午好，阿生哥。来，家人们，欢迎大家走进直播间我是东北的家人们。来，家人们，没点关注的关注可以点起来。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就要连接今天的第一位求助者了，家人们。好，欢迎大家走进直播间刚开播，家人们小关小助点起来好吗？谢谢家人们的支持。好 ，OK， 家人们，那么话不多说了接下来呢，就让我们连接今天的第一位求助者，让我们看一看他有什么样的故事跟我们进行述说。Hello， 你好。下午好，楚安老师。哎，你好，下午好。我今天找你有点事儿，你能帮帮我不？你说嘛，怎么啦？我觉得我婆婆事儿有点多，我想把她送走，你能不能帮帮我劝劝她呀？你觉得婆婆事儿多要把她送走，你要把她送哪里去？来了，杨姑娘，欢迎。送回她老家呀。送回老家。现在婆婆跟你们一起住是吧？对呀，那她跟我住在一起，她也做不了什么事儿啊。行，来这样，我们从头聊这样说可能听不太懂。我先问一下您的基本情况，好吧？你今年多大啦？我今年32。你老公呢？我老公34。你们入围多久啦？我们也入围了有好几年了。5、6年了。行，有没有小西瓜？有啊。几个？多大？有一个，5岁。行，来，你们现在跟婆婆一起住是吗？对呀。行，来，你这个宅子是谁给买的？他出了一点，然后我们自己也每个月还那个小贷贷嘛。行，你跟婆婆平时怎么相处的呀？怎么现在就感觉过不下去了，要分开呢？哎呀，就是前一段时间嘛，我妈那个腿脚不是不舒服吗？走路都已经费劲了。那你说我妈就我一个女儿，那我不得照顾我妈吗？我就把她接到我们家来照顾。我婆婆晚上也在家的呀，我就想着都是一家人但互相帮衬一下怎么了？我就让她帮我妈洗几件衣服，端个水呀，洗洗脚什么的，就这么一点小事儿，她都心不甘情不愿，你知不知道？她都不肯帮我，你说她过不过分？那我问你一句话姑娘，来，如果身份调换过来你婆婆现在身体有点小毛病，让你妈过去帮她端洗脚水，洗2件衣服，来，你愿意吗？我妈愿意啊，我妈就是个热心肠的人呀。我妈平时就是陌生人，她都很愿意帮助别人来，家人们，你们觉得她真的会愿意吗？觉得会的敲会觉得不会的敲不会。家人们，我说心里话，姑娘，如果这个身份调换过来即便你的妈妈真的去做，但也是心不甘情不愿，心里多少都会有一点小痕迹的，你知道吗？所以说，婆婆和你妈妈，她俩属于同一辈分的都是亲家关系。你去帮忙端茶倒水洗衣做饭没有问题，但如果让婆婆去，多少有点不合适了。家人们，你们说对不对？绝对的扣对家人们。来，没点关注左上角关注点一点家人们刚开播，咱们今天灯牌没亮的小心心人气票手里有的可以帮楚安去冲一波，可以吗？1毛钱支持下楚安可以吗？谢谢我的家人们然后小赞赞冲起来家人们，咱把小赞赞先冲上第一个目标3K 好吗？一起加油家人们。你说吧。那你什么叫同辈分的不能端茶倒水呢？你说这个话我就不爱听了，楚安老师。那平时他还照顾我那个去世的老公公，那他也不是给他端水什么洗脚的，什么叫同辈分的就不能做这样的事情了？再说就是因为他们是2亲家，所以搭把手怎么了？是不是不一样的姑娘，公公和婆婆他们是夫妻2口子过了一辈子了。
但是你的妈妈和你的婆婆，他们俩不是两口子，他们俩能有所交集，纯粹是因为两个小年轻的，因为爱你们这两个小年轻的，所以两个妈妈互相低了头，互相去往一起去有交集的去过一过走一走，但不代表他们就一定要走得多亲近，不代表他们就一定要多么的心甘情愿为彼此付出，明白吗？是不是这个道理，家人们？来，感谢家人们的关注啊！来，姑娘你往下说吧，然后呢？道理，我就觉得他很过分啊。那你说我妈现在手也抬不起来了，衣服换下来也没人洗，脚也没人洗，多遭罪呀！我只是让他给我搭把手，他嘟嘟囔囔嘟嘟囔囔，一脸不乐意，还躲进那个房间不出来，还淌眼抹泪的啊，好像我给了他多大个委屈受似的啊！那真的是在家里边，我把他也照顾得很好呀，那这点忙他都不愿意帮我，怎么个意思嘛他？来，家人们，你们说是什么意思啊？你们说是什么意思？我就问问直播间的家人们，来，如果让你们去给你们的亲家端茶倒水、洗衣做饭，像个小保姆一样去伺候着，来，家人们，你们愿不愿意？来，愿意的扣1，不愿意的扣2，家人们，来，你们来告诉这个姑娘啊，这个事儿合不合适？来，直播间66位家人，我就问直播间的老爹老妈们，让你们心甘情愿的去给亲家端茶倒水，你们愿不愿意？愿意的扣1，不愿意的扣2，家人们。这不是特殊情况吗？楚安老师，那平时我妈妈也在我家里边，那自己忙自己的呀，那这个时候她不是特殊情况吗？是不是？人哪有有那个什么不舒服的？那这都有不舒服的时候呀。那以后她生病了，那我也会照顾她呀。如果我忙不过来，我也会请我妈帮忙一起照顾呀。是不是？这个是礼尚往来。何况我妈把我培养这么大，说白了，连姑娘的福都没享几天的，就叫到他们家来了，她不应该帮忙，帮衬搭把手吗？那我问一句啊，姑娘，你是她的亲生女儿，你为什么不做呢？我这个手指甲我是干什么的？我这个手指甲花了158做了一个美甲，我能做这些事儿吗？所以158块钱也比不上妈妈的身体健康重要。那我婆婆158比妈妈的身体健康还要重要。姑娘，你金枝玉叶，自己的妈妈你都不能弯下腰去照顾，你再金枝玉叶，你妈这辈子也白疼你了，是不是这个道理，家人们？什么叫白疼我？我不是都把她接到我家来了吗？什么叫白疼我了？那这不让我婆婆搭把手吗？她不就不愿意吗？她之前就干过这些事儿的。那照顾什么病人这方面呀，那个什么患者呀，她可有经验了。之前她照顾我公公就是这样的。那你说换成我妈了，她怎么就这么不愿意呢？是不是啊？来，这么着，姑娘。那个方便开个视频不？我们面对面聊一下，我看看怎么样一个金枝玉叶的小公主在我直播间。这158的指甲做成啥样了？连自己妈都不能照顾一下了。来，家人们，你们要不要看？要看的全民扣1，家人们。怎么说？我怎么不愿意呀？我愿意呀，怎么不愿意呀？行，来，那这边我给你发送一下邀请，你接一下好吗？哦，自己直接开了，真懂事。没，我开了吗？是我开的吗？真懂事，家人们，这都不用我们请的，自己就直接开了。来，我给你放大一点，可以吧？也还放大呀？这样不能看吗？放大一点吧，看得仔细一点。是吗？来，这样家人们，老规矩啊，咱们先给姑娘打个分好吗？1到10分，来，家人们，你们打个分。咱觉得姑娘怎么样，家人们？是不是金枝玉叶啊？1到10分，来，我们打个分，家人们。来，感谢一哥的关注啊！没点关注的左上角关注点一点啊，家人们！刚开播，手里有人气票、小星星灯牌的，可以帮传飘一波吗？感谢我的家人们啊！来，姑娘，这样吧，我们继续往下说吧。除了这个事儿，还有什么呀？就前几天嘛，我不是收拾那个屋子嘛，我就看到我公公生前有一些那个什么旧衣服呀、旧物件啊堆在那个地方，我就觉得特别占地方，然后我就直接给他全扔了。当时我婆婆就疯了一样，就冲过来就拉着我啊，就说那个是他老头子的念想啊。我说什么念想？不就是一些破烂吗？是什么念想呀？我当时我就火了，是不是啊？他居然敢跟我动手，你知不知道？然后我们俩就扭打起来了嘛，就他推我，我也推他，我们两个就在那里推搡，结果他自己摔倒了，又不是我那个什么的，然后那个腰就被扭到了嘛。
她在那儿怪我，你知不知道吗？你跟婆婆抬手啊？是她给我抬手，然后我能让她给我抬手吗？我就防卫了一下，只是防卫。哎，婆婆怎么跟你抬的手啊？她是故意伸手啪一个五指山过来了，还是怎么着啊？就只是拦着你，哎呀，别动别动这些东西。第一种、第二种，你回答我。他就是说那些是他的东西，然后所以是第二种。来，家人们，你们觉得婆婆是真的想跟他抬手，还是想护住东西啊？觉得是真想抬手的扣一，觉得只是想护住东西，我们扣二。家人们，你婆婆只是想把自己老伴儿留下来的东西保护住，因为那是她的念想。人都是有情义的，在一起生活几十年了，人走了，总归留点念想在吧？你把最后这点念想都给丢了，你让婆婆以后怎么办呢？思念一个人的时候，连想的物品都找不到了，那心里多凉多悲呀！人活大几十了，到最后来你这住，这点东西都护不住，你婆婆得是什么心理？可是你可能好，上来跟人家直接抬手了。来说说吧，婆婆进加号了没有？哎呀，这什么加号啊？那不过就是扭伤了一下，那贴点那个小膏小印药不就行了吗？那还上加号，这个多费事啊！那平时就那些膏药贴一贴不就好了吗？家里边又不是没有。这事你老公知道吗？不知道呀。所以你才能这么无法无天。那你婆婆不知道跟老公说吗？我老公忙啊，他那个工作挺特殊的，也不方便接电话。他说我就收拾他，谁让他不好好帮我照顾我妈呀？他还敢告状，他敢告状的话，我就让他吃不了兜着走。姑娘，你是不是有点太霸道、太强势了呀？来，就你这样的，谁家老爷们敢要你啊？你再往下说吧，还有什么事儿啊？我老公就敢要我呀！谁家老爷们儿？瞧你这话说的，楚安老师，那我老公不就要我了吗？你说哈，我平时不就只是不知道你这些事儿，他如果知道了，家人们你们说还要吗？啊，她老公现在是不知道她怎么在家欺负她妈妈的。一旦他知道了以后，你们说这个老公还会要她吗？觉得会的敲会，觉得不会的敲不会，家人们。如果说知道这些事儿还能要你的话，那我说心里话，这老公啊也挺窝囊，不孝。来看一下那158的指甲，来看一下你158的指甲嘛，也没好看到哪儿去啊，连自己妈妈都不照顾。我喜欢这个颜色，我觉得好看，我觉着好看，我觉得好看就行。来吧，往下说，还有啥事啊？我平时不就那么一点点小小的爱好吗？就是喜欢去买那个长城。原本吧，我那个手上有30来个，就是平时我老公给我的一些零花钱嘛，我够我敞开玩了呀。你不知道，就是结果那天我那个手气太差了，你知道吗？就上个月就输了21个。我想嘛，就是稳着一点。我现在手里边不是还有几个吗？我就想着这几个也够我翻本的了啊！只要来2场这个大的牌，我就能够把它码回来，知不知道？结果哪知道呢？这2场下来，把我剩下的这几个都给我输完了，还倒差那个李哥10几个呢。我就是有点背。我那天我在想的话，谁只要给我一个本儿的话，给我个本的话，我就一定能够把它翻回来，把它赢回来。哎，不是姑娘，这太震惊了。首先第一个，你老公给你30个 W 是作为零花钱吗？你老公是做什么的呀？做工程呀。他一年能有多少收入呢？有的时候看情况吧。那个如果接的比较顺利的话，一年也还是挣个百来万吧，就是我算他100个 W。30个 W 给你当做零花钱啊？对呀。你老公多久给你30个 W 啊？他每个月都给呀。那我每个月我不就存了一点点下来吗？一个月给你多少啊？有的时候15000，有的时候2万，就是这样。其实我还要花一点儿。我算你一个月给你2万，一年下来24个 W， 你30个 W， 说打场3缺1，一下子没了就没了，而且现在还道歉10来个 W。
对呀，这个事儿就肯定就不能，指定就不能让我老公知道呀，让我来直播间的家人们，听到这里，你们说这姑娘是会过日子的人吗？觉得是敲是，觉得不是把不是2个字我抠出来，家人们。谁家好娘们儿过日子打场啊3缺1，一下子1个来月啊，前后1个来月输了40来个 W。家人们，你们说这是会过日子的姑娘吗？第一个，自己母亲有问题不照顾，让自己婆婆照顾，然后婆婆留了一些公公的旧物件，你觉得占地方脏，你给人家直接丢了。现在出去马个长城啊，1个月的时间40个 W 没了。家人们，就这媳妇儿你们要吗？啊，要的扣要，不要的扣不要。家人们，听着真的太过分了，姑娘。来，左上角关注没点的啊，帮楚安点一点啊，家人们。啊，喜欢楚安的，认可楚安的，刚进直播间所有的新人们啊，来，可以把左上角关注帮楚安点上吗？谢谢我的家人们啊，然后手里有人气票灯牌小心心的1毛钱可以给楚安送一个，可以吗？有回声？有他们要不要？他们要得起吗？我是他们要得起的女人吗？他要得起都养不起我。我说实话，楚安老师，但你看，他们连个1毛钱的灯牌都点不起的人，还敢说要还是不要？白送都不要，你要不起？就像那个我们斗地主一样啊，一对王炸打出来啊，打要不起，对吧？来，家人们，全屏把人气票小心给我飘起来！还说我的家人要不起，我这不过是刚开播，大家在这先看着观望一下而已。只不过人气票小心还没开始送，是不是家人们？我要先让我的家人们喜欢我，家人们才自愿把这小票人气票小心给我直接飘出来，是不是家人们？是跟你要不要得起你，跟你有半毛钱关系，要得起你养不起你，可真逗啊你！来，家人们，左上角关注帮我点一点啊，手里有人气票小心的，来灯牌的都可以送一送。我跟大家讲怎么送啊，来。小关注点了以后会变成一个黄色的小心心哈，然后点一下这个黄色的小心心，下面有一个弹窗啊，直接加入一下粉丝团，1毛钱就可以亮个灯牌了，家人们，谢谢家人们的支持，咱就让这个娘们看看咱直播间的家人们要不要得起，不想要你就是不想要，你还要不要得起？你可真开玩笑，是不是家人们？他本来就要不起呀，这些都一帮穷鬼啊，还要行了，我就问你啊，10个 W 咋还？我当时我没我想着我那个老婆婆她不是有一张那个小卡片吗？然后她里边不是存了5个那个什么棺材本吗？啊，我就悄摸的给她取了以后我就还了5个给李哥呀。然后那这种情况那还剩下10个呀，对吧？那这种情况我就只能让我婆婆辛苦一点啊，她也就才72吧，那让她白天去那个工地上那个什么搬砖扛水泥，然后晚上去那个夜市洗盘子扫大街，一天干满20个小时，连轴转的话也能够给我把这个赌资们给我赚起来。我说实话，她吧啊就是我的那个活体提款机啊。然后那个我就跟他说的是那个卡里边那个票子不是被我花光了吗？那你肯定就得用苦力给我挣回来呀，累死累活那不是他应该的吗？我们这个家可不是演闲人的啊。当时我就这么跟他说。不，你也太逗了吧啊！第一个，你自己输的票子你自己不还，让婆婆还。第二个，你老公1年下来几百个上百个 W 的收入，你让人妈出去工地搬砖去啊？你不怕哪天你老公在工地巡查的时候，啪一看到，哎，这不是我娘吗？姑娘，我老公在外地的，不在本地，怎么可能寻到他？所以你老公常年不在家是吧？对啊，所以你在家里才会这么横啊。来，那你家孩子呢？5岁的孩子了，啥都能看得明白了吧？你天天这么欺负你婆婆，欺负她奶奶，孩子不说吗？上行下效，代代相传，你不怕他以后跟你有样学样，变成下一个你，等老的时候你就是你婆婆？家人们，你们说是不是？觉得是的扣是，家人们。哎，孩子上幼儿园他懂啥呀，是吧？结果我跟你说，传老师有一天吧，那个李哥就给我打电话，他说剩下的票子妹子你不用给我还了啊，他说你就每个星期吧来我这儿就3天就行了，就是1个星期让我去他那3天。我一听，妈呀，有这么好的事儿啊！我肯定就答应了呀，反正我老公常年都在外，是吧？
然后我一个人在家里边也挺孤单的，是不是？所以我就答应他的条件啊。那你说剩下这10个我都不用还了，那多好的事儿啊，是不是？你一周去他那儿3天干啥呀？就陪陪他聊聊天，说说话呗，然后玩一下呀。家人们，你说他一周去3天，他是干啥去啊？家人们，不是姑娘，你一个有围城的啊，你在外面这样，你合适吗？你出车了。来，这个李哥多大岁数啊？比我老公大一点啊，40多岁啊。40多岁肯定也有围城吧？你问这么多干什么呢，楚安老师？我现在就说的是我这个问题已经解决了，就是你问我那剩下的10个怎么办？那现在就解决了。你问其他的干什么呢？我不了解你，我怎么帮你剖析问题、解决问题呢？家人们，你们说是不是这个道理？觉得是的扣是，家人们。家人们，我们要不要了解他？要不要把这些事儿都问清楚啊？不然我们知道他是一个什么样的人吗？我直播间不是啥臭鱼烂虾我都要帮的，我先跟你说清楚啊。什么臭鱼烂虾呀？那人家他是专业做这一块的，就是放那个水钱的，他是专业做这一块的，明白吗？他就专门在那些棋牌室，就看谁差一点那什么啊，找我借，然后他中间赚一点那个利息，就是这样。所以你作为一个有围城的女人，围城你也不管不顾，就直接这么出墙，就为了还那10个 W。 来姑娘，我就问你啊，这些事儿你老公知道吗？那能让他知道吗？肯定不能让他知道呀，也不能让我婆婆知道呀。所以1周3次赔完了，现在10个 W 结清了。那不还处着呢吗？那你说你说我婆婆也是真的假的很。你说才72岁，下了班回来不是说这儿痛就是那儿痛，哎呦我的天哪！你说他怎么这么娇气呢？是不是啊？你说72了，他早搬砖晚洗碗，你呢？你天天在家十指不沾阳春水，年纪轻轻的你啥也不干，你天天让婆婆干，你说得过去吗？婆婆没直接在工地上直接倒那就不错了，赶紧让她回来，别让她继续折腾了，再折腾下去哪天挂墙上，你跟你老公怎么交代呀？是不是这么回事啊，家人们？来，我就问直播间的家人们啊，你们会让自己的爹妈啊60、70、70、80了去工地上搬砖吗？啊，去那个什么厨房洗碗吗？家人们，你们会吗？觉得会的扣会，觉得不会的全民不会2个字给我扣出来，家人们，让他瞧一瞧。谁家正儿八经孝顺的子女能让老人去干这种事儿啊？而且还的还是你出去马长城欠下的你，你是人吗？不是个东西。那家里边没有票子了呀，那得生活呀，得养他孙子呀，是不是？他本来就是农村出生的一个老太婆。那我问你，那老家那个庄稼活，那他都能干过来，那去上这点班算什么？那上一点点班，那就这痛那痛的。啊，我就是看他这2年带孩子，我跟你讲玩的太好了，我跟你讲，这养尊处优了，我看他是，反正啊，我是不会惯着他的，我跟你说，我是不会惯着他。下了班，我跟你讲，我都说的是，你还要回来给我拖地，把碗给我洗了，衣服洗了才准去睡觉，这本来就是一个婆婆该做的，不然你就是给我有多远走多远，知不知道？别拿你的自私当英明，别把这个算计当成本事，拿谁当250呢？来，我就问你。10个 W 现在还完了，以后这个长城还打不打了？看情况呗，那有票子就去玩啊，没票子就不玩了，就看心情呗，就看心情。所以下次如果这些米又玩光了，咋的？还让你婆婆继续搬砖洗碗去啊？我是什么？我现在我是没有票子了。虽然说人家李哥给我把那10个免了啊，但是如果我还想再玩的话，是不是也需要这个启动资金嘛？因为现在我们那些麻友，你知不知道，人家打的都是线过线，不赊账了，人家不行赊账，也不行玩那个纸牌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不用那个纸牌过了，直接线过线。来，我问你啊，你玩这个东西这个事儿，你老公现在知不知道？哎呀，他怎么不知道呀？以前是玩的小嘛，谁知道我的那些麻友现在玩这么大呢？你老公现在知道了？
他不是知道不知道的问题，他知道我玩这个。你不是问我他知不知道我玩这个吗？他知道，只是说他不知道我现在玩的这么淡。来，你把你老公电话发来一个。我发给你干什么？我跟你老公聊聊啊，你不让我给你解决问题吗？我帮你解决一解决。我的问题就是怎么样才能够让我那个婆婆离开我家啊？我跟你老公先唠了，我让他先明白家里都发生些啥事儿。家人们，你们说对不对？那我能给吗？是不是？我肯定指定不能给呀！你要是跟我老公说这些事了，我还活不活了？我还在这个家待不待了？我肯定你就不用跟你婆婆一起住了呀！你的结果不就是不想跟婆婆一起住吗？我让你如愿。哎呀，我先把我的事儿说完，我再给你，好不好？行，那你先说。来，家人们，我们先听着啊，听完了之后把她老公电话要过来，我们解决问题啊。你们看我咋解决啊？等于那天是什么呢？我在这个手机的那个通讯录里边不是就翻出来了吗？一眼就看见我以前那个就是老同学的电话了。他之前就是追求过我嘛，家里边多少还是算比较富裕的哈，就是人长得丑了点，所以我就没接受他。我说实话啊，然后过后的话呢，我就约他出来陪我喝那个8+1，然后我就跟他说我在家里边我过得特别不幸福，我说我老公经常都在外地啊，我说我婆婆啊在家的话总给我穿这个小鞋欺负我，是吧？然后吧说着说着大家就开始就有一点那个什么了哈，结果那天不就喝多了吗？就是然后就太晚了，我就不想回去了，他就直接给我找了个地方安顿下来，然后今天醒了嘛，今天醒了之后，哎呀，我也假装断片儿哈，他就说他会给我负责任的，就直接给了我一张小卡呀，里边有10个，楚安老师说让我随便花，这个多大岁数啊？我的同学和我一般大。有没有家呀？他说他离婚了，但是我还没有来得及去那个什么调查。他说他已经离婚了。所以你上一次为了10来个 W 出了一次车，这一次为了啥呀？8+1。姑娘，我送你一句话啊，永远叫不醒装睡的人。家人们，你们说这话对不对啊？你就在这揣着明白装糊涂，你在这儿。你知道自己干了些什么事儿，也知道自己干的这些事儿都突破了底线，对这个家庭一点都不负责。作为一个女人来说，一点都不自尊自爱，但是你还在做，为啥？因为刺激。所以说人呐，要是管不住自己，这辈子也就那么回事儿了。家人们，你们说对不对？觉得对的，全民把对子抠出来，家人们。来，这是第2个了。你这干嘛要管住自己？人就得活在当下。那谁那个什么知否上今晚脱了鞋滑袜，为什么明天穿不穿？那我叫今朝有酒今朝醉啊，是不是啊？那我还不能随便玩了，我老公也不在家，我出去玩了怎么样了呢？是不是？再说人要为自己的行为买单，你做的每一件事都在我们这一生当中这个笔记里面记好每一笔，这每一笔都是要算账的。你现在快乐了，你老的时候就要痛苦。所以天道好轮回，苍天饶过谁？有你哭的时候，不信我们走着看。家人们，你们说是不是这么道理？觉得是的扣是啊，家人们。来，欢迎所有新进直播间给我家人啊，家人们，来，咱们所有的新进直播间的家人们啊，左上角关注，如果说喜欢楚安、认可楚安的，可以点一点，好吗？免费关注可以点上啊，免得你不小心划走了，就再也刷不到楚安了，咱们这个缘分哈就要错失了，家人们啊，关注点起来，好吧？然后手里有人气票小心心的啊，小灯牌的没送的哈，可以送一个，家人们，就1毛钱治下楚安就可以。咱今天送过的就不用送了啊，不止这个赚啥，纯粹为了做数据，家人们啊，手里有多余的就1毛钱支持下楚安就可以了，好吗？谢谢直播间所有的家人们啊，谢谢大家。你要说什么？那这个家人就说的很孬，对呀，反正都是空着的呀，是不是？我老公又不在家，人家他走的时候还说呢，他不够让我再给他说，你看这就是我的资本呀。那年轻漂亮，她就是拿捏男人的资本，这不就是手拿把掐吗？结果早上的时候，我婆婆天一个地一个的电话打给我，问我昨天晚上去哪儿了啊？问我又在哪里去疯了？我说你管得着吗？是不是？我说你管好你自个儿吧，你管着我。他说他要跟我老公告，跟我老公告状，说我出去鬼混了。我说你有小证小据吗？你跟我老公告。那现在我不就是来
求助你，你这怎么样把这个婆婆弄走？她这太碍我事儿了，我跟你说，真的，楚安老师话怎么那么多一天？所以你想让你婆婆走，最根本的原因是因为她知道你在外面干了这些乌七八糟的事儿，不想被你老公发现，所以你才想把婆婆给送走，想让人闭嘴，息事宁人。家人们，你们说对不对？绝对的扣对，家人们。哇，你这小心思，你这如意算盘打得噼里啪啦响啊！那咋的？你婆婆就算不在这住了，人不是还在吗？啊，即便不在一个屋檐下，那现在这个东西干嘛的？不能打个电话呀，不能用嘴说呀。你老公该知道还是会知道，所以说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既然做了，你就直接认命吧，容易承担后果就完事儿了。我跟你说，楚安老师，他只是知道我在外边玩，至于怎么玩他不知道，他现在没有我实质性的这些小证小据，那我现在就是要防患未然，那方便以后我和我这个老同学见面的话，他最好就是回老家去。我说的是实话，每个月我给他承诺了，每个月我可以给他票子呀，是不是啊？那他不走，他就说他要照顾他孙子啊，这会儿想起来照顾他孙子了。我说你孙子都大了，好吧？我说你回去吧，真的，你回去，我现在用不上你了，真的。哎呀，他就是死皮赖脸在这儿不走，我现在我又不想回家。我说你不走，我就不回家。你让你在家里边待着吧，我就在外边混，我就在外边待着。你不走，我就不回来了。可以呀，我就是这么跟他说的。可以呀，你把你老公电话发给我，我保证你永远都不用回去了，你永远都不用见到你的婆婆，永远不用受那个气。我在跟你说我婆婆的事儿，你老是问我老公，我老公都不在，我老公都没有时间接电话。你这事儿说完了吗？说完了呀，说完了呀。来，家人们，如果今天我们要帮他，我们是不是就不是人了？啊，所以哈，我今天能帮你的唯一一个方式，你把你老公电话拿来，我跟他聊一聊。你准备怎么帮我呢？啊，你指定要把我这些事儿跟他说。真的，你指定会把这些事儿跟他说的。我要是把你都干了这么多丧尽天良的事儿了，你老公还不知道，还在外面赚所谓的米，那后院都已经起火了，家都要被烧光了，还往外面赚啥赚呢？赶紧回来得了。起什么火呀？他妈不是好好的吗？他孩子不是好好的吗？我也好好的呀，起什么火了？来，我给我们家人们捋一捋啊，咱们刚进直播间，家人们可能没有听明白哈，我给你们捋一捋，这娘们都干了些啥事儿哈，简直太不是个东西了。来，她老公常年在外做工程，一年能有100来个 W 的收入啊，每个月至少能给她2个 W 左右吧啊，前前后她自己手里也攒下一些。然后她就跟她婆婆还有她儿子，他们3个人在家生活。前段时间她妈妈生病了啊，就把妈妈接到这边让他们一起住，然后让婆婆去伺候她妈，天天给她洗衣做饭，端茶倒水伺候着啊。婆婆有点小情绪，她马上就开始说婆婆啊，凭啥呀？你伺候我妈咋的？天经地义，就这种。我问她你咋不伺候呢？她说我做了一个158的指甲。哎，看到她指甲没有，家人们？就那个，所以自己妈不能照顾。然后白天他没事干呢，出去干啥？马长城1个月的时间输了40个 W， 自己手里有30个，我给你算的呀，自己手里有30个输完了嘛，然后不又倒欠那个什么李哥10来个吗？加一起不40来个吗？对，有毛病吗？对，所以你自己心里都没数，输了40来个 W 啊，其中还有10个是欠别人的。然后这个李哥就跟他讲了，说这样吧，妹子，这10个 W 你就不用还了，你1周过来陪我3天。家人们懂啥意思啊？然后他就去了。好，绿帽子给她老公戴上了。李哥这个事儿完了，你就收手呗，不点。转身跟同学聚会，看到自己的老同学，跟老同学又好上了。老同学跟他同岁哈，但是说是刚撕本，到底撕没撕咱也不知道，估计他心里明镜呢，就是不说实话。这已经是第2个了。来，紧接着啊，刚才又说个啥事来着？我还断片了。最后一个啥事来着？就是给了我10个，然后我现在都还在那个308的，就是我婆婆就打电话骂我后，对，最后一件事情就是说婆婆现在啊在催她回去，因为她现在在308嘛，啊，她不是跟那个谁嘛，同学嘛，不是出去喝了8+1搞到一起了嘛，一宿没回去，婆婆就一直给她打电话催她赶紧回家，她就不回，啊，所以她说我正在308呢。啊，所以家人们，你们就听吧，就这么一个女人，你们说我要不要帮她？
来，觉得要帮的敲要，觉得不要帮的全拼把不帮2个字扣出来，家人们。你不帮我谁帮我呀？你刚才不都说了吗？我只要露脸你就帮我呀，管老师你不能说话不算话是不是啊？我没这么说哈，这么大个我说原话是我们直播间不是什么臭鱼烂虾我都能帮的。那我也遇见不平的事儿，我确实我得管啊，路不平我可以直接去铲，但是遇到你这种人，再见不送，出门左转。那我不下去啊！我跟你讲，我是冲了陡壁上来的，想踢我跟你讲，你还没这个权限。我试试，你这给你牛的啊！我踢你我还踢不了你了，你可真逗啊你！你